真棒，我的身体，我这个头是你帮我弄的。看到大林慈济医院的副院长带着医护团队前来探望，许寿族相当开心，连忙拿下头巾，亲切招呼。师姐好，好久不见。屋内摆着大大的加油板，因为今年72岁的他，两年前罹患癌症，但他总是乐观面对。慈济给我的精神，让我很。 如果我很有勇气，我可以这样精神，就好啊。嘿，我精神乐观面对。身体受病痛所苦，但做慈济的那份善心不能忘。看到东非有难，他满是懊恼自己没办法到外面，木心木哀。啊，我女儿都甲我讲，妈妈，今晚劝木甘有足困难呢，我讲嘿，今晚真困难，啊，我无法度做，所以我想讲，要予恁做，你看你有心无？ 所以我女儿都跟她讲，好，妈妈，我来拿钱。不止女儿积极响应，大儿子得知之后也决定付出一己之力。这一家人虽然不是特别富有，但心灵却格外温暖富足。带新闻综合报道。